欢迎来到我的读书频道，这里是新的一期的内容。这一期与以往不同，我会用简短的时间为大家去分享过去这一年我读过的一些有意思的书，也为大家带来这些书的精髓。当然，我的解说内容仅供参考，其中很大一部分也是来自于网络上的资料。如果对我推荐的书感兴趣的同学们，可以去购买全书进行阅读。希望能跟大家一起充实自己，积累更多的理财和投资的技能。好了，那么我们今天要分享的这本书，它的名字叫做《投资最重要的事》。什么是投资最重要的事呢？简单来说，这本书讲利用逆向思维，掌握既冷静又勇猛的投资方法，成为投资界真正厉害的人。这本书是作者多年的投资备忘录，也是作者的多年投资的精华总结。他详细的论述了逆向投资的策略和价值理论。他分析了投资者常见的一些投资误区，是非常值得读的投资书籍。那么关于这个作者霍华德·马克思，他是华尔街的顶级投资人，也是全球最大的投资管理公司之一橡树资本的创始人，同时也是橡树资本的董事长。他其投资的眼光非常的独到，并且老辣，称之为凶猛的华尔街秃鹫。股神巴菲特呢，其实也是他的一个忠实粉丝。具体来讲，投资最重要的事这本书它有2点核心内容。一点是它告诉我们什么是逆向投资，第二点是我们怎么样去做这个逆向投资。好了，那么我们进入正题。话说来，从上世纪90年代，霍华德每年就会为全球投资者写投资的备忘录。巴菲特就说过，我每年都看到邮件里有霍华德的投资备忘录，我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马上就去阅读它。投资最重要的是这本书，是霍华德过去20年投资备忘录精华的思想汇总。巴菲特很少推荐书籍，更很少推荐投资相关的书籍，但是这本书就是巴菲特于2011年大力推荐的。巴菲特还说自己都反复读了2遍。霍华德在这本书里阐述的最核心的投资思想，其实就是4个字：逆向投资。他说，想在投资市场里赚大钱，就绝不能顺应市场的趋势，一味的顺势而为，那是投资的菜鸟误区。只有坚持逆向投资，才能最终跑赢市场。从1989年至今，霍华德依靠着自己独有的投资策略，创立了橡树资本，并且他把橡树资本做成了全球最大的资产管理公司之一。什么是投资逆向投资呢？那么我们具体怎么样去做这个逆向投资呢？所谓的逆向投资，就是反其道而行之的意思。这个词听起来倒是不复杂，但是作为一种投资策略，逆向投资的内涵也不仅仅是像听起来的那么简单。假设现在有2个人都能够赚到1000万，第一个人的1000万是靠往俄罗斯转盘赚到的，他的运气特别好，赚出来一个特等奖。第二个人是个技术精湛、勤勤恳恳的牙医，他的这1000万是靠每天出诊，为一个一个的病人解决牙齿健康问题赚出来的。那么问题来了，都是1000万，你说这2个1000万能一样吗？很明显，赌徒的1000万是靠运气赚出来的，有很大的随机性。你让他下次再赚个特等奖，那就说不准了，和运气没太大关系。随着时间的流逝，牙医还会赚更多的1000万出来。其实在投资上也是一样的，别看大家都在做投资，但实际上大部分人
是投资中的赌徒，而只有小部分人是投资中的牙医。有人认为当赌徒很好，赚钱赚得快，很刺激，亏钱也亏得很快，爽；也有人认为赌徒风险太大，当牙医更靠谱。而真正的逆向投资者，他既不是纯粹的赌徒，也不是纯粹的牙医，而是一个懂得运用市场规律的牙医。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先来看看赌徒是怎么样投资的，再看看牙医是怎么样投资的，就容易明白了。赌徒式的投机很容易理解，他们希望一夜暴富，希望通过小道消息顺应市场趋势，追涨杀跌来发财。牙医们的理念和赌徒们是截然不同的，他们非常冷静和清醒，他们觉得不管是牛市还是熊市，市场总是像钟摆一样，摆到一个方向最高点时，一定会往回摆。既然市场无法预测，不如忽视市场的环境，专心的投资项目的内在价值就好了。于是，牙医们会做详尽的公司基本面的分析和调查，目标是买好的、买有价值的公司。他们坚持长期投资，价值投资，哪怕短期没有明显收益，只要这个公司有实力和潜力，他们相信总有一天会获得巨大的回报。然而，投资市场对这类理性投资者也是通常打脸的。在1968年，花旗银行搞出了一个当时很流行的投资方法，叫漂亮50投资法。这种投资组合的要点是选现在漂亮，以后听起来很可能继续漂亮的企业，比如一听名字就如雷贯耳的，像是 IBM、柯达、可口可乐、惠普、摩托罗拉，这些大公司没人能说他们不好。因此当时的投资界认为，如果一家公司看起来够牛，那就不用考虑股价过高，甚至哪怕今天看起来价格太高，过上几年就物有所值了。然而事实是这样吗？再来看看那些公司吧。柯达的胶片摄影被数码技术冲击，业务锐减；摩托罗拉被收购，IBM 行动迟缓，被新兴的竞争者抢夺了市场。漂亮50投资法给当时的投资者的教训是，如果死板的买看起来很好的公司，一样是一种愚蠢的策略。未来的可能性还有非常的多，确切的说，预测未来的趋势其实是一件不太可能的事情，也不一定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比如上世纪90年代，当时所有的人都看到了科技、互联网、电子商务改变世界的潜力，于是掀起了一股科技股热潮。科技股上涨，吸引更多的人买入，科技股一步上涨，投资者跟进，媒体也在一旁煽风点火，盛赞科技股投资的智慧。就这样，火越烧越旺，出现了一个貌似永远不会结束的良性循环。然而在2000年，这些科技却开始突然崩溃，大量科技公司破产，也就是当时美国金融市场上著名的科技泡沫。因此紧盯着看起来很好的公司，同样也容易犯错。只有价格低于价值，才算是真正的潜力股，而不是因为它的行业先进，代表了未来趋势，就认为有所谓的潜力。那么真正聪明的逆向投资，应该是遵循从价格出发的原则，并且对于大家都认可的事情保持高度警惕。作者所创立的橡树资本是全球最大的不良资产管理公司。听到不良资产这个词，很多人都心怀不语，甚至唯恐避之不及。一般人对不良资产根本不敢买，然而作者就是通过大量的买入不良资产发家的。
当面对这些大量通常的想法时，你要做的不是顺应大众的思维，而是应该马上提出自己的问题。在还不知道其价格的情况下，为什么我要全盘否定一个潜在的投资类别呢？当然，继续发问，既然没人看好，那么它的价格是不是很低？它的价格是不是今后可能会上涨？这样是不是反而会有更高的收益呢？当这么思考之后，你就会发现，在那些大众眼里价格便宜的垃圾中，很有可能藏着许多宝贝。于是，1987年，霍华德和他的合伙人成立了一个投资不良债务的基金，也就是后来大名鼎鼎的橡树资本。这叫做逆向思维。在2008年经济危机前，霍华德带来了更大的价值。2005到2007年，美国社会正处于一个普遍相信没有风险的阶段，绝大多数人都相信房地产能够抵抗通货膨胀，并能永久居住，房价不会下跌，投资市场到处都是一片祥和的气氛。就像没有人相信中国房价有可能会下跌一样。作者当时就认为，普遍相信没有风险，其实就是最大的风险。在这种时候，你最好和所有的人背道而驰。2005年，橡树资本果断地提前离场。当然，直到2-3年后的2007年、2008年，经济才开始崩溃。后来在经济危机中，橡树资本以极低的价格收购了大量其他的公司。2009年经济开始复苏，橡树资本获得巨额投资回报。发展到今天，霍华德已经成为管理着全球1000亿美元资产的巨大投资大鳄。上面的这些才应该是逆向投资的策略真正的含义。借用巴菲特的话来说，也就是在别人恐惧时我贪婪，在别人贪婪时我恐惧。所有这些逆向投资的策略还是要求你首先具备有一定的投资知识，比如能读懂公司的财务报表，能评判公司的商业模式，护城河能判断出资产的内在价值。有了这些技术做支撑，你才可以判断某个资产的价格是过低还是过高。换句话说，你必须先掌握投资的牙医技能，才能读得懂在投资中利用市场的走势。否则，无论你拥有怎么样的投资思维，最后都是寄希望于运气的投资赌徒。到这里，这本书的精华我们就分享完了。我们现在再来总结一下。这本书的核心思想归结为一句话，那就是保持独立的思考，做逆向投资。不要做赌徒式的投资，可以做牙医式的投资，最好做逆向投资。好了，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的频道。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